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星洲沙巴新闻。先来关注今天头版头条新闻。交通部长陆兆福指出，该部计划在明年的财政预算案中争取一笔航班援助金，以减轻东马学生购买机票回乡过节的负担。他说，这笔航班援助金的概念与政府此前的纾券类似。陆兆福透露，交通部今年尝试为要搭飞机回乡的学生提供一点奖业或补贴，但被财政部拒绝了。因此，该部明年会再尝试，可能会为东马的学生提供航班援助金。陆兆福前天在《阳光日报》举办的市民会议上，接受民众的提问时如是表示。另外，陆兆福也强调，交通部已指示航空公司在佳节期间增加航班，以降低机票价格。沙巴副首长拿督杰菲里吉丁案指出，州政府会考虑设立沙巴人力资源部，并重新设立由州政府掌管的沙巴劳工局，以期更好地执行沙巴劳工法令及改善州内劳动力相关政策。他指出，重新设立劳工局来管理及执行沙巴劳工法令是恰当的措施，也会取代现有由联邦政府掌管的沙巴人力局。他相信，由州政府掌管的劳工局不仅更了解州内的劳动力环境，也会让外劳的审批程序更有效率。他也说，沙巴不能依靠他人来解决州内的问题，因为联邦对沙巴没有情感，没有深同感受。同时，杰菲里吉丁案指出，外来移民数字化数据程序已在试跑中，州政府未来或会纳入更多保安及安全措施，加强数据的安全性。杰菲里披露，州政府目前正测试着多个系统供应商提供的系统，了解更适合沙巴州的平台及系统，特别是在外来及无证移民登记的情况。他说，这些系统都是使用德国、中国及其他先进国的科技，而我国现有的业者因现阶段技术及科技不高，暂无法采纳国产系统。另外，沙巴发展研究所相信，州内的劳工短缺问题主要是因当局对外劳实施限制性的政策，本地人不愿从事劳动密集型工作，以及雇用外劳成本高所引起。该研究所主席拿督冯淑娟指出，沙巴在发展的过程中依赖外劳，外劳占州内劳动力的 40%， 尤其是种植业更是严重依赖外劳。他说，建筑和制造业同样面对严重外劳短缺问题，导致相关行业出现交货延迟、建筑成本增加等问题。沙巴星洲为您报道。